今天我们来学习制作苹果塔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它的成品图。在学习之前，我们首先了解学习内容。大家看，这是学习大纲。第一，学习塔壳甜酥面团的制作。二，学习杏仁奶酱的制作。三，学习榛子奶油酱的制作。四，学习苹果馅的制作。五，学习组装的过程。六，学习装饰的过程。七，产品的保存方式与保鲜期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制作。首先，我们从塔壳部分开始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制作塔壳部分所需要的材料。我们把案台擦净擦干，在案台上倒上我们准备好的面粉、杏仁粉，然后再倒入我们称好重量的鸡蛋、糖粉、盐和室温下软化的黄油，再加入香草膏。然后用到刮板，把它们混合拌在一起。这里边黄油选择的是冷藏的黄油。我们把所有材料在案台上折叠压匀，反复操作，这样把它们搓揉成团，看不到干粉即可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样的面团我们就快制作完成了。做好之后，我们把面团放入油纸中，上下各覆盖一张油纸，然后把它擀成薄片。在擀开的过程中，如果擀面杖打滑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平推开。薄片的厚度约是0.5厘米厚左右，然后取出我们准备好的塔圈。在饼干上压出塔圈的圆形，取过来准备好的网格硅胶垫，把饼干放在我们的网格垫上，取掉多余的饼干边缘位置，再把我们塔圈放在我们的饼干上，放上之后注意手指肚按压饼干边缘，让饼干和塔圈接触的更紧密，不会留有气孔。把它放到一旁备用。接下来，再把饼干面团擀成薄片，用刀子切出长条的形状。长条的宽度要略微高于慕斯圈高度。我们把切成长条的饼干由一端向另外一端自然卷起，然后把它放在我们塔圈的内侧。手指按压，让饼干和塔圈贴紧贴实，不要留有气孔。这是一个塔圈侧边成型的过程。用刀子削掉多余的饼干部分。这样塔圈看起来会更工整一些。然后把它放入预热好的烤箱进行烘烤，烤箱需要提前20分钟进行预热。像这样的塔圈，我们需要准备3个。好嘞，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把烤好的塔壳从烤箱中取出来，这时它是7分熟的状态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制作杏仁奶酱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制作杏仁奶酱所需要的配方。取出操作盆，在操作盆中加入我们室温下回温的黄油，再向里面倒入称好重量的扁桃仁粉、称好重量的鸡蛋、细砂糖和盐，然后用刮刀混合拌匀。拌到无干粉的状态之后，我们取出打蛋器，用单抽子快速搅打面糊，把面糊部分搅拌至松散，然后把它装入裱花袋。呈螺旋的形状挤入在我们塔圈的内侧，挤入的高度约是塔圈的1/2。注意线条和线条之间要挤紧实，不要留有气孔。然后再次把它放入烤箱进行烘烤。
只是把塔克烤至全熟。时间过去之后，我们把塔克从烤箱中取出来，放在一旁自然晾凉备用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烤好之后的塔壳。接下来我们取出一份晾凉的塔壳，把塔圈从塔壳上取下来，放到一旁备用。我们再来制作榛子奶油酱的部分。取出配方中称好重量的淡奶油，加入糖浆，电磁炉小火加热，混合煮开。冲入到我们牛奶巧克力和榛子酱的混合材料里，稍微焖蒸一下，余温会把牛奶巧克力完全融化掉。融化掉之后，我们用刮刀搅拌成膏状，放到一旁，贴面封膜，冰箱冷藏备用。下面我们制作苹果果馅的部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制作所需要的配方。在平底锅中，我们加入称好重量的水、称好重量的砂糖、柠檬汁，然后开动电磁炉混合加热煮开。煮开之后离开火源，然后我们把准备好的苹果切成小丁，颗粒尽量小一点，这样在后面翻炒的时候容易炒透。苹果切好之后，我们把它倒入在煮开的糖水中，搅拌均匀，然后用保鲜膜贴面封膜，冰箱冷藏隔夜备用。取出冷藏隔夜好的苹果丁，倒入在准备好的平底锅中，然后电磁炉小火加热。加热的过程中，糖浆受热，我们持续加热把它煮开。这个过程我们需要偶尔翻动一下苹果，防止煮糊掉。煮开之后继续加热，持续蒸发水分，让馅料变得粘稠。当我们把苹果馅煮到看不见汤汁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把电磁炉关为小火，再继续加热。苹果边缘的位置有点半透明的状态，这是一个正常的情况。没有汤汁之后，我们把它移开火源，关掉电磁炉，放到一旁晾凉备用。接下来开始进行组装的部分。取出晾凉的塔壳，向里面加入苹果丁。炒好的苹果馅也是需要晾凉，再加入在上面，然后用勺子把它大致抹平。压实压平，没有大气孔之后，我们在下面取出做好的榛子奶油酱，用电动打蛋器打发。打发的状态是体积膨胀，颜色变浅变白。打发之后，我们可以和另外一份打发的奶油混合拌在一起，口感会更轻盈，也可以直接这样使用。我们把它放入在苹果塔上，用小号的去冰磨刀抹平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取出洗净的苹果，把它切成薄片，苹果片尽量要薄一些，然后把它放入我们准备好的盐水中浸泡，防止氧化。再取出苹果片，一片一片的摆在我们准备好的塔壳上，每一片重叠约三分之一，这样由外圈到内圈一点一点的把苹果摆在上面，很多苹果片共同组成了一个。注意在摆放的时候需要有高有低，有角度。摆放的过程难点就在于花瓣的角度，花瓣尽量切得薄一些，这样在弯曲的时候不容易断掉。组装的过程中，弯曲的苹果花瓣尽量嵌在我们磨好的榛子奶油酱里，这样更有利于固定形状。从外圈围到里圈，
最后花心的位置我们需要找到苹果片，把它弯曲弧度比较大一些放在里面，做成花心的形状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制作花心的过程，把苹果片卷起来放在我们花心的中间，这样我们的一份苹果花就制作完成了。然后取过镜面果胶，在苹果边缘的位置刷上镜面果胶，防止氧化，刷的尽量薄一些，刷的时候注意不要破坏苹果花瓣的角度。然后在苹果塔上点缀 logo 签，这样的话我们的一份苹果塔就制作完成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它的成品图。好的，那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的课程内容。第一，学习塔壳天酥面团的制作，材料按视频操作顺序，注意塔壳成型的方法。第二，学习杏仁奶酱的制作，材料在混合时需要注意温度以及搅拌的程度。第三，学习榛子奶油酱的制作，所有材料按照视频操作步骤操作，需要冰箱冷藏隔夜，完全冷却后再打发至蓬松，可以选择性的向里面加入一些打发的淡奶油来提升口感。四，学习苹果馅的制作，苹果切小丁，糖水泡隔夜后平底锅翻炒收汁。第五，学习组装的过程，塔壳烘烤七分熟后出炉，挤入杏仁奶酱，再烘烤全熟，表面挤入苹果酱、榛子奶油酱，抹平即可备用。六，学习装饰的过程，苹果切薄片，装饰塔壳表面，围成花形即可。七，产品的保存方式，冷藏24度，保鲜期3天，建议尽快食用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课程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